这是美国国家公园内的一座机场，名字叫做 Pierce Ferry Airport。没错，它就叫做皮尔斯渡轮机场。在山脚下真的有一座渡轮码头。这机场坐落于美国大峡谷国家公园西侧，有三条长长的黄土跑道，两条已经废弃，剩下主要跑道降落的时候还蛮颠簸的。这附近几乎没有人烟，只有一些矮小的灌木丛，除了荒芜还是荒芜。在夜晚寂静无声，满天星斗，有一种被世界孤立的感觉，跟我的故乡台湾完全两个世界。不但没有霓虹灯，连一盏路灯也没有。这时候最想要找一家 7-Eleven 买个饮料三明治充饥，还可以吹吹冷气。不过没关系，我准备三天的食物在这荒野度过。这个地方还真的可以让我独处耶。这张照片是当我从机场起飞回头看，才发现昨晚是在这么美丽的机场荒野度过。